正念，一切都是无常的，众生很苦，我要思维心经啊，思维大悲咒，这样可以无贪无恋而安住，多快乐啊！像我们出家人就是这样，无贪无恋而安住啊，整天没事干，但是忙得赶快研究经典啊，思维空性啊，广造善巧方便啊，度众生啊，这样啊。这两天有一句话到处都讲，有一天释迦牟尼佛走过一个地方，那些农夫啊跟他儿子在种田啊，那农夫就问佛陀说，佛啊，我们有爸爸有妈妈有子女有太太有兄弟姐妹，这才可以生活，你们出家人都没爸没妈没子女的，你们怎么生活啊？佛陀怎么回答？各位背一下哦，他说，智慧是我的母亲，善巧方便是我的父亲，第三句话最重要，法喜是我的太太，慈悲心是我的女儿，诚实是我的儿子，好不好用啊？哎，背一次来，智慧是我的母亲，善巧方便是父亲，法喜是太太，慈悲心是女儿，诚实是儿子。啊，一个人如果生出一个有悲心的女儿，诚实，那多快乐啊！一个人天天跟你先生太太聊聊聊，很有意思，叫法喜。啊，我们出家人如果没有法喜啊，就真的会去找太太了，这下可累了，还俗了。但是你每天努力的研究智慧，利益众生，善巧方便就是利益众生嘛。啊，智慧是母亲，善巧方便就是讲菩提心啊。啊，所以每天很快乐，法喜。所以不需要世间的这些妻子儿子啊，啊，所以佛法不可思议。第四行，时时誓愿当坚定，若生懒惰懈怠时，则应对己作呵斥，诚心意念自精进。我们发誓了要守五戒、八关斋戒，甚至发菩提心了，甚至守了某一种三昧耶戒。乃至我们天天发四弘誓愿，自皈依佛，啊，愿发菩提心。那各位一定会动的，一定会动的。所以你要拉回来，若生懒惰懈怠，要骂自己，呵斥自己。啊，最好的方法，一退转了，赶快跪下来拜佛，忏悔，忏悔佛，你加持我。我希望各位多跟佛讲话，佛会跟你讲话，你自己会有感应。你把观音菩萨当真的，观音菩萨24小时在跟你说话，没有一个妈妈不爱儿子的，只是因为我们现在是凡夫，听不到观音菩萨说什么，但是观音菩萨的心直接都整个都在加持着你，希望你离苦啊。所以我想知道有人爱你，有信心，你就会精进啊。所以佛菩萨永远在转化啊，五方佛，五方佛无贪嗔痴慢疑转成五种大智慧，这叫法身。报身就是五行佛，应化就是释迦牟尼佛。啊，我们要随时看着佛菩萨如何把贪心，哎呀，转为智慧，转为佛的报身。啊，所以则应对其做呵斥，诚心意念自境界，自己发的誓愿一定要实践。设使目见他人时，当说温和诚实语，不显怒容，皱眉相，横实面露，喜笑容。有听到不？啊，眼睛看别人的时候，先温柔，啊，先赞叹对方温和诚实语，眼睛笑笑了，讲话要温柔。不要故意用颜色给你看。我认识一个人哦，他这样，他喜欢的人他就笑，他不喜欢的就这样。后来我看他脸，哎呀，真难看。然后个子怎么越来越矮？我说完蛋了。因为他说，我说你为什么要这样？他说，反正我看他不喜欢的，我就故意不要跟他讲话就好了。我说你这样人家都知道啊。啊，你要修行，你要故意跟他讲话，怎么可以故意耍个脸色给他看？动作你不是狼。他走来他就看这边，他走来就看这边，这样啊，这样不应该了，相就不好看。
所以不要显怒容皱眉相，恒时面露喜笑容。啊，来，一、二、三，笑，就安内就好了。碰到什么事情，就安内就好了。一笑自知啊，啊，多念佛号啊，试试看，啊，这个可以养成习惯了，可以养成习惯了，啊。但是你要别人笑，你要自己先笑啊，啊，你要提醒对方。一个断除贪欲心的人，才可以断除别人的贪欲，也可以超度因贪欲而受苦的鬼道众生。一个断除嗔恚心的人，自然有断嗔的功德，能够让别人去除嗔恚心。所以，为了要帮助别人，我们一定要努力的征服自己。再来，平时眼见他众时，无令心喜发布施，断除一切嫉妒心。所以，当你眼睛看到别人的时候，哎呀，多赞叹，多跟他结缘，无令色心，很喜欢。啊，我认为有些菩萨很喜欢煮素食给人家吃，再苦他都会煮。啊，我们以前办腊八粥啊，有几个菩萨师父在哪里，我们都要去哦，从南到北哦，三更半夜都没睡觉，我就煮大腊八粥给5000个人吃，哇，他们好高兴啊！他看到大家吃腊八粥，他们好高兴。啊，这种就是这种心态啊，啊，他做出来的东西啊，再累他希望别人快乐，啊，自己。最后一行下面，自己守护他心时，断除一切诸真松，时时令具安忍心。所以，当我们想要保护别人的时候啊，你千万不要讲别人的缺点啊，因为你要守护自己的心，你要守护别人的心。如果你去讲一些是是非非的啊，现在的报纸就有一点这样，对还错不管，反正他先入为主，我们都被他牵走了。啊，跟着媒体去骂这个人，这也不见得好，啊，所以我们自己不起心动念，也不要批评，啊，你才能够守护自己，也可以守护别人。第二行，不做面愚，不喜心，恒时沉着稳重性，不要虚伪，不要假笑，不要讲话巴结别人，也不要喜新厌旧。啊，所以时时刻刻沉着稳重，哎，这一点很重要啊。平等心对待一切。再来，断除欺凌其他众，虔诚恭敬而安住，所以不要看不起或故意欺负其他的众生啊。虔诚恭敬对待所有生命，为他传授教言时。当具利他大悲心，当我们要帮助对方，跟对方劝他修行啊、吃素啊，或是啊师父对弟子讲话啊，都是为了利益对方啊，希望对方离苦得乐，要有这个大悲心，不得毁谤诸正法，合法起信当求彼。所以有些教法你虽然没接近、没修行，但是千万不要说哎呀那个不重要。除非你接触过了，你真实跟这样做，了解他可能不太圆满，我们可以引导他走正的。有时候不了解，不太想批评，啊，所以不得毁谤。所有相信因果、出离心、大悲心、菩提心的，都是正法，啊，所以合法起信当求彼，啊，所以这个教法有信心就要去求法。再来，行此十种法行以不分昼夜而精进，特别对出家人啊，在家也不大抄经、礼佛、背经啊，印书给人家看、讲说给人家听，叫十法行，供养这些都要做，《法华经》里面的十法行。再来，三世所积诸善根，回向无上大菩提，福德施于诸有情，时时行此七支供。所以各位每天做完功德回向，要这样回向：我要把过去所做善业、今天所做善业、未来将做善业，回向众生，回向大家成佛。各位永远要记住哦，
你从十年前开始修行的功德永远都在，只要你回向过。你明天碰到一个生病的人，你马上自己想的，我把过去、现在、未来做都回向给你，力量很大。我那一天碰到一个人脸色发黑啊，我自己就帮他念一回向，我一看他脸变了，哎，马上就变，因为你愿意回向给他。啊，虽然他没做这些功德，我们做了这么多功德，放生、印经，马上回向给他，也愿他走路成佛之道。所以每天都要这样，你越回向，功德力越大。所以福德施于诸有情，把你所有的福报都布施给众生，时时行持七支供，为得菩提发大愿。啊，所以各位每天要来念一下：礼敬诸佛，称赞如来，广修供养，忏悔业障，随喜功德，勤转法轮，请佛住世，啊，常随佛学，恒顺众生，普皆回向。啊，我们汉传是用十大愿，藏传浓缩叫七支供，啊，还是这个内容。所以时时刻刻为了要成佛才能够广度众生，所以天天要发我要成佛的愿，啊，生命的目标就是为了成佛。所以各位这两天来到楼下的杰普达发愿成佛，好不好啊？不可思议哦，马上全身发热哦，业障消除哦，这边也会发毛，皮会发痒，那没关系，那是佛力加持，头皮发麻，再来，若能如是修持者，圆满福德二智两，亦能尽除二障碍，获得人生俱已故，将得无上菩提果。所以如果能够按照阿底峡尊者前面所说的这样去发愿实践，那必能够圆满福德与智慧两种资粮，又能够消除烦恼障、所知障。所以既然能够得到人生宝，又能够如实修行，一定可以成佛，将得无上菩提果。最后又交代了怎么修行呢？这些无漏的法财、信财、戒财、舍施财、文财、禅财、有愧财、智慧财为七圣财。所以我们一辈子要忙这七件事情：对三宝的信心，对上师的信心；第二个要守戒律；第三个要常布施；第四个要像今天各位多看经典、听闻佛法，自我反省、自惭愧他。只要有一个众生为离苦，都是我生命的责任啊！所以我要安住空性啊，所以为七圣财。如是此等殊胜财，是乃无尽圣者财，不得说与非人众。所以如果你发菩提心累积七圣财，就是圣者之财，这里面不得说与非人众。我还搞不清楚是不是不能讲给鬼神听啊，免得他抢你财啊，回去我研究研究啊。但是后面这句话很重要：众人之中观言语，独处之时观自心。请记住这个，我做得很好，我的耳根天生比别人利，任何人在讲话我都会听，我都会听，没事也会听，谈恋爱我也会听，吵架我也听。为什么？因为从这里面你可以了解众生需要什么，我能够帮他什么啊。所以各位，要我从小问老伯公你那人下面有耳孔没嘴，要听要看啊，不要批评，什么东西你都要会。我爸爸在谈生意，我记得很小，我一定要坐在旁边听，这个跟我没关系，但是他一定要我听，从头听到尾，怎么谈生意的，怎么处理这个事情的。我爸爸每看的每一本书我都会看，都是日语的，我要从这里面选中文的看啊。但是他要我们谁什么事情你都要很清楚，但是没事的时候检讨自己，独处之时观自心啊。所以一方面不离众生，关心众生；二方面安住空性，正念正知。我想阿底峡尊者把这个做结语非常重要啊。所以我们发菩提心呢，就要努力的累积七圣财，进一步呢关心众生啊，不能把说众生的事跟我没关系啊。每一个人不管他在谈什么，他在生病，我怎么样的来帮助他啊？
他不跟你讲话没关系，我用念头关心他，求佛菩萨加持他，但是随时反省自己。所以此乃印度堪布吉祥燃灯智藏师传注之菩萨宝曼论，所以阿底峡尊者也叫吉祥燃灯智、啊、所以这个法号请翻到第十页。我希望各位念完这二十一条啊，因为阿底峡在涅槃以前，他的心子众顿巴还有另外两位，希望阿底峡尊者能告诉他一辈子修行的精髓，所以这二十一条很重要。我们念一遍，我们不然我念一个讲一个好了。有弟子问尊者，在一切道法中，什么是最殊胜的法？啊，太重要，最殊胜法。尊者答道：一，证悟无我之意的人，即是最殊胜的智者。哎，我是凡夫的想法，无我是圣者的想法。所以各位呢，万法皆空，没有一个真实的我，我是五蕴合合，离开世界，离开任何众生母亲，哪有我的存在啊？所以证得无我的人空，才会有大悲心，才会有菩提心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实无众生可度，但是要努力助众生，有不执着，证得无我之意。第二，最殊胜的持戒，即是心相续调柔，所以不要让内心里面生气啊、痛苦啊、内心能够把握得很好，维持我们的因果心啊、好心啊、善心啊、菩提心啊，持戒。第三，最殊胜的功德，即是具有饶益之心，时时刻刻想到我怎么帮助众生，我怎么帮助这个社会啊。像我们每天就要这样想，我师父也会讲，我们出家人活的就是想着如何弘扬佛法，帮助别人，就这样，没有什么好想，没有什么自己，没有什么痛苦烦恼快乐，没有的，活的只是一个假象，这个心才是真的，心就是关心众生。所以各位要练习一个习惯，关心马来人，关心穷人，关心任何一个生命。第四，最殊胜的教言，即是经常观察自心，回光返照啊，我的内心里面是不是安住在我所听闻佛法的念头里面，五戒十善，出离心，大悲心啊，不要让自己有贪嗔痴慢疑。所以千万不要发泄出来，我现在生气了我就骂出来，那你把这个心又变成一种像一种行为，就造业了啊。所以尽量克制。第五，最殊胜的对治力，即是了知一切法皆无自性。我们就是觉得有一个快乐或是一个痛苦，一个健康比较好，一个生病比较不好，所以你就会每天为这个在修行。我发觉现代的人啊，很喜欢为了健康长寿在修行啊，所以要问来问去，猛通灵，猛跳档啊，然后因为他就在追求这个吧。各位，这个是假的，得癌症跟健康都是假的。我们重点是你当下的心态，一切都无自性，所以也没什么好执着，也没什么好怕的啊，因为这些东西只是一个业报，我们叫业感缘起，一个缘起，缘起的都是无自性的。所以要经常去看待你现在所在乎的、所恨的事情，看清楚它。第六，最殊胜的行为，即是与世俗人相违。世俗人要吃肉，我要吃素；世俗人要有钱，我要少欲知足；世俗人要怎么样，我要出家。有时候修行跟别人不太一样啊，这个是最殊胜的行为。第七，最殊胜的息地，即是烦恼得以减少。千万不要认为说啊，我拥有什么，应该讲说我烦恼越来越少，这才是我的成就。以前会生气，现在不生气了啊。第八，最殊胜的神通，即是欲望减弱啊，没有想要的了，越来越淡了啊。所以这就是最好的神通。第九，最殊胜的布施，后面讲到六度波罗蜜，是没有贪执。我们布施就是东西不是我的，东西是众生的啊，没有我个人的东西，所以这些东西都是为了众生的，最殊胜的布施，自己没欲望。第十，最殊胜的持戒，就是内心极静。
心中无非自性戒啊，所以如果你去骗人，想不好的事情，内心就会苛责自己，很难过的啊。第十一，最殊胜的忍辱，即是处于低位故意的啊。别人高高在上，我去外面做那些事情，就像我每次看到我们拿毒，我们做火供，他就在外面哦啊，因为他不会说高高在上。这样比较不会漏财啊，有实力啊，所以我常讲啊，我坐飞机我都会看看头等舱坐什么人了，观察一下，这个我要学，人家坐头等舱有福报啊，福报从哪里来要看啊。我上次他们叫我坐头等舱，我观察两个，一个是印度人，一个是印尼人，一个男一个女，我就看。哦，两个人坐头等舱很有福报，看脸就知道，报纸不乱丢，枕头不好放啊，就放一整天，他也不好意思丢地上，后面的都等他丢地上。啊，吃东西要么就吃完选好，要么就不吃。哎，这个人呢有福报，怪不得人家坐头等舱，我们是被拱上去的，所以好好学他们。所以各位什么都要学啊，所以。恒常不管别人在想什么做什么，你要从他身上抓到这些啊，所以处于低位服务别人啊。第十一，最殊胜的精进就是放下一切琐事才叫精进啊。你每天忙着敲电脑，每天忙着跑来跑去，你都没有闻思修佛法，那不是精进，知道吧？所以很多菩萨很喜欢来做义工，非常好，但做义工不要忘了修行啊。啊，你没修行，你的义工品质不会进步的，啊，所以你会变成一种跋扈。这个事情是我做的，你卖给我管，你脾气就会变成不好啊，所以这样也不好，因为他没有在修行啊。所以各位，很多妈妈每天在家里忙啊忙啊，从早忙到晚，她说我忙得要死，但是一点都不精进，没有佛法，啊，所以该忙的是保持正念正知，世间的事情是个助缘。所以唯有修行，其他都不重要。第十三，最殊胜的禅定就是心不造作，内心里面思维佛法，不需要起心动念。第十五，最殊胜的智慧就是对任何法都没有恶种执着，才对啊。所以没有烦恼，就是自己不会起贪嗔痴，不会执着这个法，因为万法皆空，破除所知障啊。第十五，最殊胜的善知识即是指出求知者的缺点。哇，这句话最好了。一个人要跟对方讲缺点哦，很难呢。我现在能够讲的，是我几个小弟子可以被我讲一讲，其他我都不能讲。啊，讲了不知道会怎么样。我跟他们讲久也没用，如如不动啊，反正就是这样。啊，但是我自己就很喜欢被讲缺点。连那个通灵的我也问，你看，我有哪里有什么缺点啊？先讲我心态有没有哪里有问题，第二看我身上有没有什么业障。他讲我骗我都没关系，我都会做，这样就好了。